嗨，大家午安。很少到社团。嗨，大家午安。我等一下过来。今天介绍的新产品，除了鸟窝，还有我们这个新款的战棍，很可爱哦，心心相印。然后跟我们宠物文创的名片夹。那都是我自己绘制的鸟形，大家边吃饭边听我说吧。介绍一个我们宠物文创，比较是文创的东西。那这个就是鸟太太我画的哈。那跟大家介绍一下，也是一样是松木做的哈。松木的颜色为什么我们喜欢用？因为它比较偏白色。比较不是那种深咖啡色，它的颜色呢比较匀称，所以我们家很喜欢松木。松木用很多款的用品都是用松木，它的颜色很匀很漂亮。那木头来讲，它比较亮色系，比较好看，不是那种深色。然后你看高温的燃烧之后切割，一样也是变成有一个深咖啡色，很像上漆，刚好形成一个立体感。很漂亮吧？这个一出来我自己就很喜欢，很满意。那这个就是中型鹦鹉用的，那这是小型鹦鹉。那你不要跟我说凯克有没有？凯克没办法，这站上去可能太细了哦，凯克没办法。那它就是爱情鸟、牡丹、虎皮、小鹰都没有问题哈。好，中小型。那这个的话就是文鸟啊，绿袖眼也可以，太平洋也可以哈。都可以，非常好看，超漂亮的战棍。然后它也可以你随意的转向，它不一定是像我现在拿的就是这样子做一个战棍，当然这样就形成一个爱心，很漂亮。你也可以转向，让它变成是一个站台，好，也可以。你如果是这样锁，反正它还可以自由的转，你想要怎么转就怎么转。你转这样，它不一定站这，它也可以站这里，好，也是拍照一个很疗愈并且很漂亮的一个战棍。那你如果把它转向变平面，它也是一个站台，好，也是一个站台，小平面的站台，很小巧可爱。当然这是鸟太太我所想的。再来要跟大家介绍对，我量一下公分给大家知道它的长号跟宽。中型的、中小型这一个呢，是来从索罗斯到爱心呢是18公分长，好，18公分长。那宽度的话，取这个爱心的宽度是5到6公分，5到6公分的平面，好，可以站。那小型的长度是14公分，好，长度是这样子量的，到这个爱心14公分上下。那爱心的宽度大概是5公分上下，5公分，非常的可爱。那它也可以是一个，有人我最近有一些客人他不是养鸟，那当然他有帮我们介绍给他养鸟的朋友，但是他看到我们家的东西非常漂亮，他很喜欢，他买去了，他做别的用途。他做什么呢？他可以去挂一点他的耳环，挂一点他的东西，好，变成说是另类的用法。好，另类的用法，那变成就是说，所谓文创，就是你也可以把它当文具用，不一定是站鸟，这就是所谓的文创。那我那个朋友很可爱，他拿来挂耳环，挂耳环，当然你要挂项链也可以。那至于怎么锁上呢？他是跟我说他先生帮他弄的。好，他先生帮他弄的，那我也觉得男生很厉害，毕竟男生就是理工科这方面很厉害。他是说他先生帮他弄的，不知道怎么弄在他的饰品上，我就不晓得。只是说跟大家介绍说，他也可以做别的用途。其实东西就是看你怎么用，这就是宠物文创。那另外再跟大家介绍的就是这个
也是鸟太太我设计的一个很漂亮的鸟站架，它可以放在你的办公室、你的电脑桌旁。当然，如果你是有开店做生意的，当然更适合更好。那你可以放在你的店门口，或者是像如果你是个主管人士，你有名片，可以放在你的办公桌上，也很疗愈。那鸟的形状呢，我只有推出这2种，都是鸟太太我设计的哈。这2款呢，很明显，可爱的小雏鸟跟一个玄凤，好，我们只有这2款，那你不要跟我说你要和尚哦，或者是有没有凯克？没有，我就先设计这2款，好，先设计这2款。那高跟矮就是大概这样子。除了这2款选择的图案之外呢，还有2款的高低，好，大跟小，当然价钱也不一样，那大概差50块，40多元呐。好，40多元就是大跟小，好看你喜欢哪一种。那也许有人喜欢这种小巧的，好，有人喜欢这个高一点的纹凤，它会比较宽，好，比较大一点。那就是只有做这2款，你不要跟我要别的哦。就我偏偏做玄凤，然后你问我有没有和尚，或者是问我有没有凯克，问我有没有8单，我没有。我先做这2款好吗？日后也许我再画8单好吗？8单它那个大头顶那个扇子也是一个特色哈，那个也很特别，就这样，一个很大的特色，也很可爱。那这些产品，我们现在新的这些产品，这2款会在我们的官网上面，是在官网上面啊。对哈，我都没有去看，因为我看不到你们的留言，我看一下。不过鸟大叔在线上，鸟大叔在线上，有问题可以直接问他，帮你们回答。然后他帮我回答，不是帮你们啊，对，帮我回答，帮我跟你们回答。我看看哦，我都还没有看你们的留言，我看看。那石头美，你来了。我今天穿马里欧超可爱的，日本的。我最近因为除了当然我们从小就爱马里欧的游戏之外，任天堂的经典嘛，然后最近又很疯 Switch， 然后也是任天堂，然后这个料子很好，我从官网买了2件，好，题外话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聊到别的去了。嗨，石头美。然后这个情人节呢，好像7夕快到了，刚好可以推出一个，到时候我再跟鸟大叔商量看，推出一个心心相印的一个系列的产品。那当然不是只有这个咯，先保密，这样子大家才有期待的感觉。所以先不讲，到时候7夕会推出一个心心相印的7夕情人套款，套款，所以到时候再公布哈。那先把我们的上礼拜的最新最火的新产品介绍给大家。那官网的话，因为呢官网是我们自己的，就会比那个就是优惠一些，好，所以如果有客人，像昨天就有一个客人问说，在虾皮卖场里面没有看到这个，因为在官网上面，那我们慢慢的会去可能做一个区隔，好，做一个区隔。然后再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恳请大家帮我们多多推广我们家的东西哦，那么精致，那么漂亮。对了，给大家示范一下哈，来看我们家的这个名片，这个也很可爱啊，这也是我的，这个不卖哦，非卖品，因为没有货，没有那么厚的切割啦，没有那么厚的木头切割了，所以没货，不要问我要，这最后一个是我自己的。来给你们看一下啊，我们
的斜切面也都这么美，那么精致，这样好看吧？好，想要帮我们多点阅跟分享出去，给更多人知道我们家精致，那这么的细心，然后用心在做的公司，我们家在市面上算是真的是少有像我们这样几乎90%都是手工的一间公司。那没有养鸟也没关系，我的朋友帮我分享推广出去，我就很感谢了哈，我的朋友们。因为鸟太太我之前是跑日本、韩国，我跑了很多年，就是所谓你们说的单帮跑单帮，所以几乎都是出门在外。那所以结交了很多朋友，当然都是没有养鸟的，所以现在呢，跟先生投入这个事业呢，希望比较熟悉的朋友也帮我推广出去。有很多养鸟的朋友，可能他有养鸟你不知道，因为我发现养鸟是一个很隐性的族群，他并不是会主动去开口跟人家说。你会听到的都是啊，我们家的狗怎么样，我们家的猫多好笑。你很少会去听到朋友或同事跟你聊说我们家的鸟怎么样，好，很少，我们家的鸟多好笑。所以一般人。有人可能你跟他做朋友做很久，你都不知道他家里有养鸟，那可能一直到你也许现在 Facebook 网络的盛行，你有 po 了鸟照片，你的朋友也才知道说啊，原来你有养鸟，我也有养什么什么什么，然后谁就跳出来说我也有我们家有什么什么，才会开始去交流去聊天。不然一般你发现养鸟人都很隐性的族群，不太主动会去聊，会去讲这个。那网络的话会有看到你有 po， 我也有养，我才会有共鸣。那不然一般的通常哦，像比如说我没有养狗，那我的朋友 po 狗照片，我可能就那就划过去了，你懂吗？就划过去了，而且。猫狗很容易可以在外面遛，很方便，所以会是比较显性的。那鸟不是很常可以这样遛的，所以我会说养鸟是一群很隐性的族群，但是不小哦，很大一盘哦。那所以呢，帮我分享、点阅、推广出去，让你更多朋友知道。也许你朋友身边有很多人有养鸟，是你不晓得哈。那可以看重播。那 Google 上面呢，搜寻 My Pepper 我的宠物鸟呢，都可以找得到我们。我们有粉专，我们有社团，好，然后我们的虾皮呢，主要卖场也都在这虾皮，好，比较多的主要卖场在这里，可以扫 QR code 在这，好，虾皮。那这边的话是我们的粉专 ，Facebook 的粉专这样子，好，然后官网等一下我会结束之后贴在留言的链接下面，我再补上去。那今天的直播就介绍到这边喽，今天好热哦。越来越热了，我快受不了了，我很讨厌热。那就跟大家说拜拜啊！对，石头美你还没跟我说，你要哪一种澡盆哦？啊，还是你等一下再赖我？好，我等一下下直播之后，等一下我再去吃个东西，接小孩再去找你，我还没吃，等一下再去找你，那你等一下再赖我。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喽，还要听我聊天吗？我们现在只要出货都会有附名片，好，只要出货都有附名片，那你可以自己上面就扫 QR code， 好，直接可以连接，很棒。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喽，请帮我们点阅，帮我们分享，然后粉专上面喽，我们随时的动态，还有好笑的跟家里鸟宝互动的影片，啊，大家一起可以分享看。彼此的鸟宝好玩的影片也欢迎都可以上传在我们的社团里面，鸟社团里面都没有问题哦，都可以哦。好，大家一起互相交流，都可以互相分享我们自家好玩的鸟宝。好，我也常常 po 一些无厘头的，啊，我也欢迎你们分享，都 OK 在社团里。那今天就到这喽，拜拜。